前，周扬青晒出与刘禹锡、陈伟霆唱 K 合照，几位潮流合伙人节目外重聚，亲密揽肩，微笑对视，关系融洽。照片中，陈伟霆身穿灰色背心，灰色饱和度较低，看上去比较清爽。经典大方的无袖背心，一点没有约束的剪裁，穿起来舒适自在。下身选择了蓝色短裤，短裤底部拼接了几何图案印花，注入了不少的趣味感。一身装扮十分的清爽。陈伟霆动作妖娆，嘟嘴卖萌，实在是太销魂了。身旁的周扬青身穿黑色上衣，V领的设计很好的凸显他迷人的天鹅颈，他长发披肩，微微甜笑，十分温柔。刘禹锡素颜出镜，身穿灰色连帽卫衣，显得少年感十足，手上和脖子上的珍珠装饰为整体增加亮点。他的发型超级吸睛，银色的头发梳成大背头，戴上红色的眼镜，十分的酷帅。几位好友相聚，完全丢掉了偶像包袱，展露出了最真实的状态，神仙友谊让人羡慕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